急性喉炎不是喉咙痛，这是我们儿科致死率比较高的一种疾病，它会让宝宝的喉头水肿充血，堵住呼吸道，造成窒息。所以以下这3种情况，家长一定别耽误，及时去医院。第一种呢，就是犬吠样咳嗽，宝宝咳嗽的时候发出哐哐哐的声音，像小狗叫，白天症状轻，晚上加重。第二，声音嘶哑和宝宝哭闹久了不同的是，这种嘶哑不会因为休息后就能缓解。第三，就是出现细细性喉鸣，宝宝在吸气的时候，喉咙会发出像吹口哨一样的声音，并且脸色青紫，出现3凹针。吸气时锁骨上窝、胸骨上窝以及上腹部凹陷明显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最后，许医生还要提醒一下，在就医过程中，不要给宝宝穿过多的衣服，并且让宝宝侧躺，保持呼吸道的通畅。你明白了吗？